后来过来，这嘛是疫情指挥中心的统计，伫清明4天的连假期间，去过阿里山、垦丁等等11个景视景点，停留超过15分钟的民众有150万人。这些人拢爱自主健康管理14天。但是为什么是停留15分钟呢？台大感染科的专家来表示，因为15分钟是传染的指标。另外，最近确诊者当中有袂少人有落痧。专家讲，新冠病毒引起的落痧，甲一般的落痧其实无啥物无共，爱有旅游史才会特别来注意。若是单纯的落痧，唔免伤过担心。腹肚疼一直走变数，即马真敏感，因为最近有袂少新型冠状病毒确诊的患者出现落痧的症头。在没有任何特别的接触史、旅游史的状况下，其实是不需要把腹泻当成那么担心。话是安尼讲，不过胃肠无爽快、真接落痧的人，恐惊开始紧张。到底要安怎分？你敢知影？这个腹泻没什么特别的特点，让你可以区分是冠状病毒的腹泻，还是一般沙门氏菌啊，或者一般轮状病毒或者新状病毒的腹泻。医生提醒讲，若是拄出国转来才出现这款落痧的情形，就要随去找医生进行采检。是讲即马就算无理由史，嘛可能会有传染的风险。清明连假各大景点人有够济，指挥中心针对阿里山森林游乐区、垦丁等有11个热门景点发布旅游警报，提醒个人暂时莫去。事后以手机的信号估算，4月7日到7月，捌伫11个景点停留15分钟的，就有150万人次。这些人拢需要自主健康管理14天，安尼较安全。有意义的接触啊，我们就会说这2个人接触多久。那我们有不同的阈值，15分钟也是一个常用的阈值之一，他就选了一个比较低的阈值，希望民众提高警觉。对付新冠病毒，要用上悬的标准。医生提醒讲，唔啦，这11个景点名，要去人真济所在，就应该自主健康管理，保护家己，嘛保护别人。